立法院人权促进会成立大会，除了跨党派立委外，也邀请长期关注中国人权议题的吴开熙担任执行副秘书长，协助台湾国会人权立法与政策推动，包括欧洲、美国、德国、加拿大、日本等驻台代表通通到场祝贺。我希望台湾版的马格尼茨基人权问责法能够在我们这一届的任期内能够完成，让迫害人权的人在世界上无处可躲。为促进人权发展，我们和世界各地共同合作，而台湾是我们重要的合作伙伴，和我们拥有许多共同的价值。吴尔开西不讳言，全世界对人权侵害最严重，也是对台湾影响最直接的，就是中共。以香港为例，受到中共打压，香港立法会四名泛民派议员遭强行 DQ 取消资格。香港黄之锋、周庭、林朗彦因为自己的良知和公民抗争行为需要入狱，就连香港广播主持人杰斯，只因为在网络发起募资，为在台湾读书的香港人提供经费，就被涉嫌违反国安法逮捕，无疑对台湾是一大警惕。这一点让我想起来马丁路德金博士曾经讲过的一句话：一地的不义是对所有地方正义的威胁。国会人权促进会的成立正是秉持着这样的一种精神。也看到这就是被中共统治，不管是过去说马照跑、舞照跳，或者是一国两制的承诺都荡然无存。我想中国距离要把自己现代化还有非常长的时间，不只是物质上的，更重要的是心理上以及对人权的尊重。这是非常恶劣的行为，所以我在这边也希望中国能够这个正视全世界现在都在援助香港的这一个清楚的这个态度。王定宇表示，除了国内人权议题，国际上也会针对香港、维吾尔人、吐蕃等人权议题进行讨论，并以人权为基础和各国合作，让台湾成为人权已开发国家。新唐人亚太电视曾英豪、詹又如，台湾台北报道。